我是营养师高敏敏。相信很多人都会觉得，过了25岁之后，身体在那个减重甩肉的一个程度，怎么比不上增肉的速度呢？很多人都会跟我说，营养师，相信我，我25岁以前，我年轻的时候，真的不是你看到这样子胖的。那到底为什么年龄增长呢，我们就会开始变胖，肚子上面一圈一圈的肉开始长，就会比较难瘦下来呢？你知道这可能跟荷尔蒙失调有关系吗？所以今天就要跟大家来说一下，怎么样来稳定我们的荷尔蒙，让肚子的肉甩出去吧。荷尔蒙这个词呢 ，hormone 其实指的就是我们身体里面器官跟器官之间，他们沟通的一个桥梁，就是它是一个传导的物质。如果你把这个荷尔蒙想象成一把传导的钥匙好了，如果这把钥匙没有了，你就会发现器官跟器官之间很像很难沟通。这是什么概念呢？如果在一个公司里面，主管跟员工都没有办法好好的有效沟通，员工跟员工之间也不会沟通，那你就发现大家各忙各的公司就乱成一坨。所以身体也是一样的道理，当每一个器官跟每一个荷尔蒙、每一个内分泌系统都没有办法好好的沟通跟连接、互相协调的时候呢，我们身体当然就会大乱啦。那荷尔蒙又会影响到哪些呢？包含像是我们燃烧脂肪，或者是增加肌肉，甚至你睡得好不好、肥肉会不会长，都跟荷尔蒙有关系哦。这样大家有概念了吗？一般我们讲到的会变胖的荷尔蒙大概有哪些，我先条列一下，像是胰岛素啊，或者是皮质醇、受体素，甚至像是甲状腺素，也可能跟肥胖有关系，甚至雌激素也都有可能。那荷尔蒙失调造成肥胖的原因，老实说真的很多，但是总归下来有几点大家要特别注意哦。如果你常常吃不健康的东西，外食，接触到的环境荷尔蒙比较多的话，那你就会发现外面的这些荷尔蒙会影响到你体内正常的荷尔蒙，那么两个就会打架，就会乱嘛，这是第一个。再来，压力大也会有所谓的压力性荷尔蒙，那压力性荷尔蒙它会让你觉得好像很想要暴饮暴食，然后你会发现说突然间好像也没吃什么，怎么肚子上那一圈肉就开始长了呢？这个是压力性荷尔蒙会带来的一个结果。再来，如果你三餐没有定时定量的吃的话，饥饿的荷尔蒙它也会开始增加，那你就会发现我下一餐就很想吃一个高热量高油脂的东西。那又或者是你喜欢喝含糖饮料啊、手摇饮料啊，每天嗜甜如命的像蚂蚁一样的话，那你的这个让你饱食的这个荷尔蒙，就让你感到饱足的这个荷尔蒙可能也会减少，然后你就会发现最近好像怎么吃都吃不饱。所以呢，荷尔蒙失调其实跟肥胖是有很大的关系的，尤其是压力是现代人真的无可避免又常常忽视的。那现在想跟大家聊聊的一个重点就是，你们知道吗？其实脂肪组织它也是内分泌系统会分泌荷尔蒙的一种哦。那脂肪组织它其实是不是一个罪大恶极的东西呢？很多人会觉得是，它就是一个要铲除的东西。可是你知道脂肪细胞它会分泌一些很棒的荷尔蒙，像是受体素可以抑制我们的食欲，让你不要大吃大喝，那你就自然而然就比较不会增胖嘛。再来，它还会分泌像是脂连素，它会控制我们的一个血糖，控制我们的血脂肪，来避免一些高血脂高血糖的疾病。听起来好像不错，没错，它还有一个功能就是可以作为你器官跟器官中间的缓冲。所以很多人都说那个脂肪多一点的人就是被撞到比较不容易痛啊，器官也比较不容易受伤，其实这是正确的那脂肪既然这么好，为什么很多人要讨厌它呢？其实是当它过多的时候，它也会分泌坏的荷尔蒙也就是说它会让你发炎，然后让你高血糖高血脂，让你有很多的代谢性疾病，甚至关节炎等等。所以我常常都笑说，如果你遇到肥胖的人，就是他背后贴发炎中就对了。所以呢，荷尔蒙失调为什么会造成肥胖，这样大家有比较清楚的概念了吗？所以调整荷尔蒙就非常重要咯。
好，想要稳定荷尔蒙，甩开腹部上的那一圈肉，饮食真的就特别重要了。我们刚刚说饮食一定要均衡，大家都说啊，我知道这个老生常谈，但是你真的有做到吗？我来讲给大家听。平常希望大家多注重在吃全谷杂粮类，现在大家可能都比较多这种概念哦。出去外面吃东西，人家如果问你说，请问你是要白米饭还是吃石谷米饭呢，或全谷饭、糙米饭呢？很多人都会说，那我不要白米饭，我可能选你另一个有全谷杂粮类的饭，这样子是很棒的做法，因为膳食纤维它可以帮助我们清除体内不好的物质。再来，未碾过、未精制的一个淀粉类，它其实里面有比较多的维他命 B 群啊，或者是一些我们所谓的像是谷维素啊，或者一些帮助可以瘦身燃脂的一些营养素都在里面，所以建议大家不妨把你手边的精制淀粉放下来，什么白饭、白面条，然后白吐司、白馒头，然后改成吃一些五谷杂粮、全谷杂粮的东西，像是地瓜、马铃薯、红豆、绿豆，甚至各种各样像菱角、栗子这种，只要是淀粉类它富含纤维的都是很不错的选择。再来第二个，就是一定要多吃新鲜的鲜艳的蔬菜水果，这个也很常听到，但是现在很多人每天都没有吃够蔬菜水果，每天最少要吃一碗半的蔬菜加两个拳头大小的水果，你今天有吃到了吗？是不是很多人都没有吃到？那蔬菜的话，我就很推荐十字花科的菜，像是花椰菜啊、油菜啊、白萝卜啊这种，因为它里面的一个含硫化合物跟它特有的营养素，就像我们那个什么小尖兵营养小尖兵那种一样，它可以帮助我们避免自由基攻击你的细胞，所以在你身体氧化以前它就会赶快把那个自由基铲除，是不是很不错？再来水果，我推荐莓果类的，因为它们有很丰富的花青素，还有多酚类可以帮助我们抗氧化。那刚刚提到嘛，肥胖的人就是发炎中，所以当然你要赶快降低你的发炎情形。那再来呢，第三种食物我推荐大家可以吃好的油脂。很多人说什么已经长肥肉了，我还要吃好油？没错，因为好油可以铲除你身上还有你肚子那一圈的坏油。那好油有哪些呢？像是植物性的坚果、动物性的深海鱼油、鲑鱼、尾鱼、秋刀鱼、鲭鱼、沙丁鱼，你可以一周选2到3次来吃一个手掌大小跟厚度的深海鱼来补充这个鱼油，也可以帮助你降发炎哦。那再来最后一个呢，我就是希望大家可以多吃一点乳品类的东西，每天要喝2杯的牛奶，或者是你可以2片的 cheese 也等于1杯牛奶，或者是一些优格啊、优酪乳，因为里面都有丰富的钙质还有矿物质镁啊等等，可以帮助我们稳定神经、放松心情。那现在人的压力性肥胖也就比较容易解决咯。那以上几点食物大家都记住了吗？赶快调整好自己的荷尔蒙吧。好像现在真的很多人深受肥胖的困扰，每天都喊着要减肥，但减肥好像永远都是明天的事情，所以希望大家呢真的可以把这个均衡饮食的概念好好的牢记在你的心里面。你要想想看，很多人过了25岁之后啊，甚至50岁之后，是不是身材还是很好，还是有人鱼线，还是有 S 曲线？所以呢，好好的掌握自己的饮食，管住自己的嘴，然后养成一个你喜欢的运动，还有好的生活习惯，相信健康跟窈窕会跟着你一辈子哦。重点是要稳定我们每一个人的一个神经系统，还有我们的荷尔蒙分泌系统，身体也才会越来越健康。